欢迎各位到我们那个田中儿童公园哈。那儿童公园过去啊哈，大概开辟的时间就是有一点久了。那设施跟一些那个一些东西哈，也渐渐的老旧。那我们去年哈，去年动用那县长的指示哈，动用县广，我们大概来跟公所合作来这边改善哈。那这个儿童公园大概有0.5公顷哈。那我们去年利用大概440万左右哦，那发包来改善。那现在目前的这个状况哈、哦、是即将完工，我们到大概9月中9月底已经到达95%哈、哦。那我们预计大概10月上旬就可以完成哦，只剩下入口一些些东西而已哈、哦。那我们这440万呢，主要是针对过去那个步道现场的步道做一个改善，那以及我们现在所站的一个广场周边哈、哦、的铺面。那我们还有移除比较旧的那个游戏设施，然后增设一个地景游戏场。好，那植栽的部分有一些黑板树状况比较不好的部分，我们把它移掉之后，我们现况这些长得很好的榕树啊哈，我们都把它做一个修剪。好，那我们对于照明也有改善哈，那高灯我们增设了那个9座。好，那以及刚刚大家进来的一个入口意向做一些调整。好，那因为这个田中儿童公园哈、哦，我们完成之后，我们希望还是维持一个原则，就是说，第一个它能够环状的一个步道的一个散步哦，散步道现在就是都很平顺哦，都很顺畅。那第二个就是原来这边有一个槌球场哈、哦，那中间有一个阻隔，那我们把它做一个连贯哦，像现在这样草皮延伸哦，空间感更好。然后第三个就是。广场周边的部分，我们把原来的一个体健设施做一个整理哦，那让它在比较完整，然后在将来在下午的时候能够有足够的遮阴，可以让我们那个长辈来使用哦。那第四个就是原来的那个舞台跟广场的部分，我们周边把它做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铺面哦，将来。公所在使用舞台办理活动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空间。然后最后就是游戏场的部分，这个都是比较旧型的一个铁管哦，跟那个旧的一个设施。那周边的一个黑板树也都比较阴暗，所以说我们做一个比较开阔的整理，然后设置一个新的一个游戏场域。哦，那这个工程大概现在0.5公顷，大家就是一眼大概看完哦。那进度大概在下个月月初哦到月中10月中就可以完工，我们尽快来办理验收，然后就可以完成开放。查到你这个工程哦，那这是咱县政府家己呢，针对咱县内的这个公园要来做相关的改善的经费提出来，总经费是440万哦。那最主要是希望讲公园呢能把过去比较老旧，那和大家较阴暗的这个概念，会使呢做一个改变哦，啊，让大家希望啊进来这个公园能够来亲近。那因为过去我们的这个儿童设施也不符合现在我们政府的一个标准哦，那所以说也把它也给予拆除掉，那改设立一个能够符合标准的一个这个儿童设施啊，增加我们孩子们的一个这个参与哦。那这么大的一个广场，也希望说能够提供给我们在地的一些啊运动团队，平时就可以多来运用这样的一个空间，也保留了一些绿地哦，就是让这个水土保湿的功能还能够存在。那另外呢，如果说我们现在的爸爸妈妈愿意带小孩子来这边野餐干嘛，还有一片这个啊类似像这样的草地哦，让我们的这个乡亲来使用。那在这边啊，也要谢谢我们这个乡亲的一个包容哦，让施工的期间有比较长一点，那但是呢就是为了说让整个的工程能够更加的圆满。那在这边还是要再次的谢谢公所，谢谢我们这个啊议会对于我们这个一些经费的一个支持，也谢谢我们民众的包容。